人们经常用有手无脚来形容咏春拳，认为说咏春拳呢更多的是拳法功夫而缺少脚下功夫。然而真的是这样吗？作为南派功夫当中的一种，咏春中啊流行着这样一句话，上三路来用手挡，下三路来以脚削。可见咏春呢是不仅有脚下功夫，而且咏春的脚法还极其重要的。那其中呢，咏春就有八种灵活脚法，俗称咏春八脚。据说有一种脚法高不及腰，专攻下三路，动作小，启动快，用脚踩住对方，用以控制对方。这就是咏春八大脚法之一踩脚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学习吧。周师傅好。杨子好。嘿，今天我又来向您请教了。今天这一招好有意思哦。嗯，踩脚。对，而且师傅你知道周星驰有一个电影功夫您看过吧？有，其中有一个台词特别搞笑，说就那个小孩子嘛，就踩脚，就小孩子做的这种动作吧。所以今天我们学这个踩脚，我小时候也学过，踩对方脚就行了。是不是这么简单？也不是这么简单，因为踩脚真的是有用哦，也不是光说这个周星驰里面这个电影踩脚，踩的这个脚头扁扁的，哎了。但是呢，我们这个踩脚呢，更多地方用的不是光踩脚趾头，还有膝盖，还有胫骨，膝盖和胫骨的部分。对，这两个地方，这两个地方是很重要的。踩脚，我们最主要这攻击的地方。明白，那踩脚它的作用是什么？就是为了攻击对方的那个重要的这些部位，然后打断对方的力吗？对，就是主要。如果是防守了，有点像钉腿，有点像钉腿，也可以防守。哦，有一个说话叫群敌脚。群敌脚。对，在群里面住几个洞。哇，哦，就在裙子底下，但是这个脚法虽然不高，但是对够快，要快，够快，很准。哎，快很准哦，所以这也是踩脚的要领之在哦。对，但是现在的生活当中，就是您比如说教踩脚啊，除了给专业的这些人士教之外，比如说还有哪些，比如说工作群体是不是也可以学到踩脚这个动作？这个是一般很多时候我会教空中小姐、空姐。空姐他们总是能够让您跟他们教这个咏春的各种动作。哎，没有，因为在空姐里面这个空间，我们练咏春这个空间呢，一般是比较短打小。对，比较短。咏春是短打的动作。哦，飞机上也是这样。飞机上就是怎么这个通道怎么窄嘛。对。然后我们真的要用这个手了，空姐也是劝这个裙子也就比较紧的嘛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把这个身体这个裙子哈拉起来，好看吗？不好看。不优雅。不优雅嘛。是。所以我们就基本上是腿就是这样，但是要教他们怎么用这个方法，一下就可以把人家打倒，然后安全的离开。哦，我发现了，就是教空姐的这些动作呢，能够让他们很好的保护自己，也有进攻意识，但是更重要的是找到机会防守离开，就是不是说我跟人家猛攻啊。对，哦，这种尤其是猛攻这个时候，他就是很可怜的了，这个情况。对，也比较有风险了。啊，好，那今天我就跟师傅来学习踩脚这个动作了。在现存所有的咏春派系里面，无论是在寻桥套路还是在牧人装法，基本上都只有直线攻击的脚法。而这些直来直去的脚法，不外乎是向前的撑脚和向下的踩脚。根据习武者膝盖所朝的方向分为正、横、斜三式。整个咏春系统都崇尚直线攻击，咏春的踩脚也属于直线攻击的脚法，通过踩住对方关节及要害之处，达到控制对方的目的。首先很简单的，一手插在前面，手怎么放？好，后脚提起来，后脚好，一往下一踩，好回来，哎，二的时候这个腿不动对吧？可以动，可以不动，也可以不动。啊，好，一二回来，好再来。嗯，一二回来。嗯，平衡。手怎么放，师傅？好，手还是那个猫猫拳啊？不用猫猫拳，如果是咏春的，我们是棍手。嗯，可不可不可不。好，准备好，换，一二回来，棍手，准备好。嗯，一二回来，看我一遍。
你这个重心呢，很多时候了，你们会很累。对，很累，就是这个大腿都觉得有点酸。肯定，我们不是练一个脚，左右脚都要练。嗯。啊，首先练这个是身体要直一点点，不要身体弯曲。嗯。好像这个是奥特曼这样。是，动作有点猥琐。对。挺直。嗯。挺直。好，手是摊手。嗯。一。一。二。二。回来。回来。有点难度的，是。还有呢，我们练这个时候呢，攻击方法有哪种呢？刚刚说过，膝盖，还有胫骨，胫骨，嗯，脚趾头，哦，也可以踩对方脚趾头、啊。真的，真的是踩脚趾头。女孩子这个时候呢，哦、如果是给人家抱住这个时候，嗯，像脚跟，啊，用脚跟去踩对方的脚趾头，对，踩脚趾头，有多狠就多狠。真的，真的有点像呢。周星驰这个电影《功夫》里面这个火云邪神这个就踩下去，踩得很扁，真的踩扁的，是，真的踩下去。因为女孩子这个身体重量，我跟男孩子不一样，嗯，真的要往下蹲下去这个手，蹲了一下，蹲这个，就把那个力量狠狠的踩下去。踩脚光是一，二，还有脚后跟，脚后跟。好，刚刚跟你演练就是从前面嘛，对，第二个是后面是提起来二，好，后面也能踩，对、嗯、后面也能踩是怎么样呢、嗯、给人抱住这个手，抱住前面、嗯、后面就是往后踩，踩什么地方呢？踩膝盖，踩膝盖，对，踩膝盖是、哦、哇，嗯，对，你也感觉到这个力量，女孩子很轻轻就可以做到这个力量。哦，就如果说有种情况，比如说你已经被完全的控制住了，抱住了，上身抱住了也无法动的时候，你要用踩住对方的膝盖往后。也可以，女孩子给人抱起来这个时候呢，用后脚踩。哇哦，这个呢，你可以很肯定把这个男孩子受伤。感觉又是女子防身术，是不？明白。不要提太高。不要提太高，四十五度角就可以了。哦、嗯，四十五度角，三十度也可以。嗯、对。嗯。慢一点，准备好。一。二三。好，换那个脚。一。二三。好，这就好很多了，顺了。好，预备。一。好，准备好了，是吧？蹦擦擦。蹦擦擦。蹦擦。擦，哎呀，师傅的教学当中真的是轻松的就学会了一个招数呢，像跳舞一般。我学会了，师傅，我差不多是领悟到了您教学的这些重点了，还有细节了。嗯，你要多多练习啊，这种地方。好，我试一试。好的，谢谢师傅。好吧，杨子今天学了这个踩脚。是的。现在又到考核的时间了，我就知道我今天准备的差不多了，师傅，放心吧，真的。好，现在我跟你做一个，慢一点点啊。好，手叉腰，嗯，好，前脚一，一，二三，往后，对，好，不错，好，再来，一二三，好，试快一点点啊，好，准备好，一二三，再来，一二三。OK， 可以了吗？可以平衡、嗯、我看见你身体好，努力平衡，努力平衡。好、嗯、现在加手。嗯，对，好，先问手 come on、嗯、好，准备好，一，摊手，一，按手，二，后踩，嗯，这怎么，哎，好，回来，哦，好，再来，后踩的那个手掌是后踩，往下压手，哦，放在这个肩膀下面这个地方，往下压。好，再来，左手放肩膀，右手往下压。 好，再来，问手、嗯、好，前后脚，嗯，好，一二三，加了手很不和谐。我整个人你甚至是摆下去，是踩这个手要打下去，对，好，不要脚千万也问。好，做给我看。好，走，一二三，回来。嗯，好吧，今天考核最后几个动作还可以，是吗？七十分吧。
七十分。对，前面两脚可以，后面几脚平衡差一点点。是。多练习。师傅，我就发现问题所在。如果之后大家在练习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就如果是单是这个脚的时候，其实还蛮能找到那个平衡感的。所以如果想要加上手，先把腿练稳了，然后再加上手，要不然很容易像我一样就是手舞足蹈。啊，你可以，也可以说。但是我们要核心的还是核心肌肉，腰这个地方，腰一定要把这个力量控制住。控制住。刚刚你练这个手势是呼吸，还有这个腰有点松，所以很容易失去平衡。是。所以家庭观众也要注意这个地方。嗯，呼吸还有核心，然后呢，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保持一个平衡感，这个就是很专业了。对。然后就不要像我一样画来画去哦，大家要注意了哟。好的。今天学到了，谢谢师傅。好的。居然可以像跳舞一样的学咏春，真的是好塞雷个哦，真的是举重若轻的感觉啊。而且今天师傅提到了这个动作，你看像空姐他们也会经常学到，他们工作的环境是比较小嘛，飞机上的过道都很窄，所以他们做动作的时候呢可能幅度不可以那么大，而且他们做出来也很优雅。哎，优雅当中找到一个力，破对方的力，然后找到这个保护自己退回的一个余地，这个很重要。而且今天这一招我还学习到了呼吸核心的重要性，因为它会帮助你保持平衡感，如果你平衡保持不好的话，做出来动作就没有那么优雅了啊。我觉得我今天就还是有待练了，有待练。